时间都去哪儿了？还没好好感受年轻就老了，生儿养女一辈子，满脑子都是孩子哭了笑了，时间都去哪儿了？还没好好看看你眼睛就花柴米油盐半辈子，转眼就只剩下满脸的皱。小胖，别做了，没人会给你算计的。有，算计也不关注你。抖音。